开始做时候，自己其实也走了很多，也探索了很多方法。那最后就是在我们老师的帮助下，我们就找到了一种适合他们那个肢体残障人士去练习的一种方法。那包括听障人士，那最刚开始我们会请那个手语翻译的老师来跟我们一同进入课堂去做这个培训。在我印象中的瑜伽就是很难的那种特别高难度的动作，然后我觉得我应该不行，我坐轮椅肯定不行的。然后是一个偶然的机会，然后我就来这边看了一下，我觉得还挺好的，然后就坐在轮椅上也可以做一些动作，我觉得挺不错的。然后我就来了，就是一直有参加这个活动。大家都在觉得是我们在帮助了他们，帮助了我们残障人士。其实当我们在这个课堂跟他们接触之后，我最大的感受其实是他们帮助了我，他们对我的改变是是我们没有办法去用那个金钱或者什么去衡量的。他们对我的心理上的一些改变，我觉得这个是我这么多年的一个收获。